这才望星空冰冷乍涌，不相见风霜残红。你看今年月来，明日它有风雨。风月天边月，人间好舒服。这样的月色正好烧香啊！红娘，我哪有什么心情烧香嘞？既然来了，随父王的烧一支吧。从今后只需我心头空想，从今后只需他梦里相从今后他是个伶俐的情郎，从今后我成了画中一丛。红娘，你听，这是什么香啊？红娘听不出来，小姐，你是猜呀？我不是不要的宝剑玲珑，不是我不是君图的怪叮咚，也不像。我不是风吹天马一线头，我不是那繁华宫殿一命中也不是，啊，小姐，这声音好像是在那边呢，你再仔细地听啊。我在里先生天，身在向东。对呀，恰鸟来，西厢的人儿离丝同。是啊，小姐，
在这里烧香，我就看看老夫人谁了没伊。他不做天机到千百丈谁用？他不要干山我里空，他不曾高瓦把风雨龙，他恰是儿女的女在小场中。他是一穷恨非穷，都只为搅乱是风水之用。他却为众无一同，分明是把老非一个心动，关怀一穷，断肠一只因千古，此心动情谁不意中？